哦，开车了。对，我要开车了。你不让我走吗？谈点懂事暖心的小猫咪。我要开车走啦。你让一让好不好？我上班要迟到了，好不好？谢谢。乖乖，晚上回来喂你好不好？你家是这个楼的吗？几楼的？1楼、2楼、3楼、4楼，4楼的。妈妈不爱你了。在我和于蛋开玩笑说不爱他了，他竟然心碎的哭了。尽管我事后一直跟他道歉，但他还是很难受的样子。怕我真的不爱他了，就连开个门他都会特别紧张，怕我离开他，因为没有安全感，还变得很卑微，要挨着我睡，但是又怕我生气，在床边小心翼翼地看着我，得到我的允许后才敢睡在我身边，不停地咕噜咕噜，想要讨好我，但他眼里没忍住的眼泪，还是暴露了心里的委屈。我一直安慰他，好话说了大半宿，他才终于是安心地睡了。你是来找我家喵喵玩的吗？你找了什么东西？你还真混了这个！你这家伙，你还送给我啊？我怎么吃这个东西啊？我吃不了啊！这小猫好心的嘞，我不吃啊。明明你爱我吗？明明好久没说爱我了，明明你还爱我吗？大点声，爱我吗？机会返回去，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的我带来了带着沉重的行李抱挠脑袋，闪电看到一堆光挠脑袋，捂眼睛，确定是不是这里不啊，来吧，客气啥呀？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在走，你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。你要试试他死没死吗？你还把手放鼻子上。妈咪，哟，别抓他的毛！咦，发财！又说分开。没有依赖，爱多依赖。旧的广场中央，谁的对白，追赶我的空白。爱就爱了，不怕没来过，恨就恨了。把于蛋发福的照片发给了朋友们，害他被朋友们嘲笑了很久，他因此恨上了我。怎么哄都哄不好，拿罐头哄他竟然也没有作用。我哄累了也不想理他了，但没想到在我收桌子不小心又被桌子夹到的时候，于蛋竟然马上就跑过来，第一时间想要查看我的手。尽管他还生着我的气，但在我受伤时还是会第一时间不顾一切地奔向我。于蛋，妈妈向你道歉好吗？于蛋，不管你什么样子，妈妈都喜欢。嘴巴在动是吧？去抓它。这什么造型？这是你送给我的？哎呀，还送给我一条鱼。
来来来，来给你吃吧，给你吃来，来来给你吃，哎，吃吧，是你送我的，是你送我的，吃吧。哎呦。小兵，你可以进来的。场上的小兵进来，小兵。在呼吸着阴霾。小兵可以进来的，来，轻抚过脸颊，笑得像婴孩。懂儿的出血，要把它输掉给。我已经有习惯一个人生活，一开始不。Que le dé, ay Dios mío. 只要想起我，就点亮了星空。今天是我的生日，但因为加班，回到家就打算随便应付一下。一个人简单过挺好的呀。对呀，还有你在呢，来和妈妈拍张照纪念去好吗？我以为于蛋也不想帮我过生日，有点伤心，也不想理他了。但在我洗完澡准备睡觉的时候，却发现于蛋在鬼鬼祟祟地看着我。我正疑惑时，掀开了被子，才发现于蛋把他最珍爱的冻干拿给我吃了。拥有于蛋太幸福了。你啊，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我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你上战场后就让重复犯离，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别对方。真乖。来，乖。我。下面有猫吗？帮我拿一下。宝宝，他喝你水。爸爸，他喝你水。他喝你水。睡了啊！他喝你水。你很好，你自己却不知道。你自己却不知道。真心的对方，不要求回报，爱一定很幸福。我大连毛皮都是我们上西边的地哇，大地嘞，你这幸福啊，这就这样。你不能进来外边等着啊！哎，你看我们年年最乖了，在这等着，我马上就出来啊，在这等着啊！年年最乖了，是不是啊？来吧，那我出来啊。不可以啊，可以拉长音。今天好晚了，好多年了。下一周，中心的蓝电脑，
笑。空繁衍像蝴蝶在针之间抽出了残茧，像融化的春雪在冲刷着田野。生命的重量既复杂又单纯，是复古的斑纹，是多年前细心的碰撞，是衰败或怒放，你美的张力让我无法度量。指尖旋转挂出光为我穿上。在万家灯火的无一扇窗纱里，人们示意着相聚。看我新买的摆件，好可爱呀！哦，可爱呀！躺了，妈妈不能照顾你们了，妈妈要去躺着了。走过最遥远的路，想要去拥抱未成真的梦，迷失的黑夜途中，只要想起你，就点亮了星空。月亮的针不跳港口，对面的花花卡布很彩虹。重随的家庭，不用打招呼，去吃吧，去吃吧。哦，花园花田，公园斜角白鹭飞。班太累，回到家就倒头睡着了。到了半夜，总觉得有什么东西在压着我，开灯一看，才发现鱼蛋在忧心忡忡地看着我，还不停给我按摩，似乎在担心我出了什么事。直到我跟他说不用担心，摸了摸他的头，他才在我头旁边睡下。谢谢你这么关心我。咬疼我啦！以为真的咬疼我了，想要钻进我的怀里了。真的呀？确认是真的后才放心的睡了。为什么不飞啊？我刚刚很想讲的爱情。关心鱼蛋情况的朋友们也第一时间过来看望鱼蛋，为了庆祝他出院，还特地带来了宠物蛋糕，是鱼蛋喜欢的鸡肉口味，还有这个小饼干，有没有觉得很熟悉呢？没错呀，就是按照小鱼蛋的照片定制的呢。因为鱼蛋刚出院，不适合吃太复杂的食物，所以拍完美美的照片后，小蛋糕就都进了顿顿的肚子里。希望鱼蛋平平安安，快乐成长。